打鼾呢，会给别人一种错觉，就觉得你睡得很香，这也是老百姓常见的一个误区。但实际上，你觉得睡得香吗？不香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们通常都会发现，打鼾的人、睡觉的时候打呼噜的人，白天特别容易犯困。一般人不懂的就会说，这个人晚上也很快就睡得很香了，一找枕头就打呼噜了啊，白天也是坐在哪里都可以睡着。其实这是一个误区，这恰恰是说明你睡觉的时候打呼噜、打鼾这种睡眠状态是没有解乏的，没有起到休息的作用，所以白天还会想睡觉，觉得疲倦，觉得困。我们首先要纠正你的一个错误观念，睡觉的时候打鼾、打呼噜、酣眠，这是一个病，这不是睡得好的表现，是睡得不好的表现。